Put down your wand, Potter. Look at you. Even the boy came back to life. It can do nothing. By the way, who are you? I'm vengeance. Hello， 大家好，我是 Jazz。上次看完了波特，那么这次就来看看系列的最大反派伏地魔。本来计划2期视频是要在环球里面拍摄的，但是环球实在是太冷了，根本拿不出来。况且谁在环球拍玩具啊？看。这款伏地魔的外包装跟哈利是一样的设计语言，背面是一些关头展示。这次伏地魔的配件跟哈利的配置大差不差，拿出来的第一感觉就是这万代的老棉被又用上了。伏地魔的外衣应该是很服帖的，在电影中也是很柔顺的覆盖在身上。这次做成了这种莫名其妙的袍子，领口的部分因为没有固定卡位，直接被顶起来了。衣服分成了2个部分，上衣和裤子。因为上衣正面的部分缝得太死了导致身体部分的衣服很难调整不过好在没有固定住，大家可以把中间这一部分的线拆开，或者只拆一部分，这样的话领口的部分不会看起来这么窝囊。这次伏地魔的头雕实物，我觉得会比官图刚刚发布的时候要好得多。这次的头雕还原的是第4部中的造型，那个时候他还很瘦。另外2个头雕分别是愤怒头和斜视愤怒头，用来还原第4部结尾和哈利对波的造型。如果能再给个大效果就更好了。配件给到了5岁替换手型，而且还原了伏地魔卧室魔杖的造型。我一直觉得伏地魔卧室魔杖的时候十分优雅，针对特定角色做的标志性手型，这点真的很棒。魔杖、阿瓦达所面的特效键，还有一个对波的特效键以及2个支架。咒语特效键也可以安装在魔杖上。对波特效键通过底部的插孔连接到支架上，然后把哈利和伏地魔2人的咒语特效键安装在2侧对应的孔洞中，这个还原第4部结尾的场景，但是特效键上的插孔有点不好找。这款伏地魔的可动性完全没有受到布艺的限制，所以可动完全就是纯锁定状态，只不过需要调整袍子的造型，以摆出更加自然的动作。另外，伏地魔的脚踝关节会有点软，自主站立是有一些费劲的。以下是跟其他模型的身高对比。哇，光头！那么以上就是这款伏地魔的全部内容了。近期价格还是比较高的感觉可以等价格降一降，对来玩也是不错的。那我们下期再见，拜拜。